代表土城国中第九届青辅班率领各位家长代表来代替第九届青辅班这一届的考生，然后向文昌帝君祈求。拜。跟着动作。弟子李立良，这次会考成绩大家都可以考到理想的学校。然后以下练到一句的时候，请各位同学跟着练，就是把自己的名字、生日、地址、户口的号码，然后自己上床。安定，学业精进，智慧。